台湾总统蔡英文今天正式启程出访中美洲，途中会在美国过境。蔡英文无惧外来压力，表明这不会阻挠他们走向世界，他们也绝不会挑衅任何一方。尽管白宫强调没有安排美国官员和蔡英文会面，但中国国台办预先警告，如果蔡英文和美国众议院议长麦肯锡见面，那北京势必回击。台湾总统蔡英文时隔三年多，今天再度率团出访，前往台湾的外交重镇中美洲。往返行程将分别过境美国纽约和洛杉矶。蔡英文启程前在机场发表简短讲话，誓言要加强与志同道合的国家在全球公共卫生及供应链安全等领域并肩合作。面对外界针对此行指指点点，蔡英文在言语间表现出刚柔并济的立场。外来的压力不会阻挠我们走向世界的决心，我们冷静自信，不屈服，不挑衅，台湾会坚定地走在自由民主的道路上走向世界。这条路虽然崎岖，但台湾并不孤单，我们就要带着这样的信念阔别三年再次前行。日前有报道指出，蔡英文过境美国时可能会与早前取消访台的众议院议长麦肯锡会面。不过白宫星期二表明，蔡英文过境美国并不是官方访问，因此没有安排美国官员和他会面。尽管美台交流未得到官方确认，但是中国国台办预先警告，如果蔡英文和麦肯锡接触，北京不止坚决反对，还会采取措施坚决回击，因为这会再次严重违反一个中国原则，损害中国主权和领土完整，也是破坏台海和平稳定的挑衅。台湾当局领导人所谓过境呢，本质上是以美谋独的挑衅行径，企图制造一中一台两个中国等违反一个中国原则的事件，伺机呢在国际上兜售台独主张，为谋求并谋求美国反华势力的支持。蔡英文为期十天的中美洲之行将会访问危地马拉和伯利兹，是洪都拉斯改和中国建交后台湾目前仅剩的13个邦交国一份子。分析认为，蔡英文在2016年上任以来，北京就挖走了台湾9个外交盟友，同时面对北京不断扩张的军事和经济压力，因此蔡英文在最重要国际盟友美国过境的时间点正值关键时刻。